古文 Burung terbang dipipiskan lada。 Siam 泰国听说马六甲是一个没有被任何帝国占领过的大国家，随之泰国国王，那就是卜卜亚，吩咐他的代表去马六甲送朝拜信。马六甲苏丹不愿意朝拜泰国国王，此举造成泰国国王很生气，下令让他的臣子阿维查克里袭击马六甲。泰国要袭击马六甲的消息传到苏丹姆扎发沙的耳里，随之陛下命令让人民集合在马六甲，因此全部男人被聚集在马六甲。敦培拉则聚集了来自克浪的男人和他们的妻儿们，他的目的是让他们会为了妻儿们而好好抗战。敦培拉的冲会引起马六甲苏丹的注意。马六甲成功击败泰国之后，敦培拉被下令定居在马六甲和被委任为城官。之后，有一个欧让克浪向马六甲苏丹投诉说敦培拉陷害他。马六甲苏丹命令敦培拉见他。敦培拉说他知道自己对马六甲应尽的责任。敦培拉说如果他真如那人所说一样，那么他愿意被辞退。马六甲苏丹听了之后觉得这不无道理。敦培拉的冲会让马六甲苏丹委任他为首相，称号是帕图加拉加。敦培拉与瑟瑞纳拉迪拉加平起平坐。当出现两个大臣，马来人分成两组，一部分成为帕图加拉加的随从，和一部分成为瑟瑞纳拉迪拉加的随从。两个大臣并不合作和互相误会。马六甲苏丹觉得伤心，因为这两个大臣的行为将危害国家。他决定让他们和睦。因此，瑟瑞纳拉迪拉加和吞库杜结婚。吞库杜是本达哈拉瑟瑞瓦拉加的女儿，和帕杜加拉加是亲戚。吞库杜是苏丹的妻子，但是被苏丹休了。吞库杜所有的费用由苏丹承担。瑟瑞纳拉迪拉加与吞库杜结婚后，瑟瑞纳拉迪拉加与帕杜加拉加和好了。瑟瑞纳拉迪拉加还给予他支持，让他成为本达哈拉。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是个聪明人。辉煌时期，有3个聪明的大臣在3个大州属，那就是马加巴希的巴特阿瑞亚嘎加马达、巴塞的欧让卡亚卡达干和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和瑟瑞纳拉迪拉加，则是马六甲的本呼噜本达哈瑞。不久之后，在庞利玛阿维迪处旗下的泰国人要再攻打马六甲。马六甲苏丹命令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准备迎战。瑟瑞比加迪拉加被命令帮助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赶走靠近塔朱巴峡的泰国人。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已经命令吞乌玛沉舟检查泰国船。勇敢的吞乌玛撞了几艘船，直到对方输了。吞乌玛的举动让欧让西姆觉得惊讶。夜晚降临，本达哈拉帕杜加拉加指示点燃红树、乔木和火堆。这举动被泰国人看见。大臣们认为马六甲有许多完整的武器，于是害怕的战都没打就回去了。在马六甲，苏丹姆扎发下恭贺他的军队，赏赐他们高尚的衣裳。泰国的另一边双帕杜加布布亚觉得非常生气，随之他想亲自攻打马六甲。虽然如此，他的儿子超盘旦想要出征，帕杜加布布亚为之兴奋，他指示他的儿子带领800艘泰国船和无计其数的舟攻打马六甲。马六甲获悉泰国即将攻打马六甲的消息，定居在马六甲的段西迪阿拉是个擅长玩弓箭的兵士，他将弓箭朝向泰国方向和说超盘旦即将会死。苏丹姆扎发下说，如果超盘旦真的死了，就代表段西迪阿拉是真的诚心。在泰国，超盘旦觉得自己被射中，超盘旦觉得痛和吐血身亡，因此泰国攻打马六甲的计划被终止了。超盘旦的死被传到马六甲。苏丹姆扎发下听到这消息，觉得段西迪阿拉是个有诚心的人，随之给了他嘉许与赏赐。执政了42年，苏丹姆扎发下驾崩了。马六甲正选由他的孩子们来接管，那就是拉加阿卜杜拉，称号为苏丹曼说夏。他登基时是27岁。苏丹曼说夏是一名英俊、公正和善良的人。他与瑟瑞纳拉迪拉加的女儿团巴蒂诺帕兰成亲。